夏季冷氣機惱人情況，冷氣出風口滴水，你知道原因嗎？一切從冷氣出風口滴水的問題開始。暖暖的夏天裏，我們依賴冷氣讓我們的生活保持清爽。但是當冷氣出風口滴水時，這不僅床單濕漉漉，甚至還可能損壞我們的家居和地板，不堪其困。明理電氣工程，你隨時的冷氣問題解決夥伴，為你解釋冷氣出風口滴水的原因和解決辦法。一、冷氣出風口滴水的主要原因。冷氣出風口滴水通常有3個主要原因：一是冷氣的露水盤損壞或堵塞，會導致水出不了，最終溢出來從出風口滴下；二是裝機位置不正確，冷氣高低差不爽，水就怕高滴，也會導致從出風口滴出；三者則是排水管設計不合理或破裂。二、實用技巧。如何解決冷氣出風口滴水的問題？解決冷氣出風口滴水的問題，首先我們要確定滴水的原因，然後針對原因，我們可以取一些相應的策略。例如，如果水是因為冷凝盤破或堵塞而滴落，我們可以修補或清潔冷凝盤；如果滴水是由於安裝位置不當，我們可以調整冷氣機的角度，使其處於一個合理的位置。如果滴水是由於排水管破裂，我們則需要更換新的排水管。三、常見問題的解答。Q1，冷氣出風口滴水會損壞冷氣機嗎？A1，在大多數情況下，冷氣出風口滴水不會對冷氣機本身造成太大損壞，但它可能增加了冷氣機的潮濕，進一步導致霉菌滋生。此外，滴水可能損壞你的地板和周邊家具。Q2，冷氣出風口滴水能自己修嗎？A2，在某些情況下，你可以嘗試取一些簡單的排除方式，例如調整你的空調角度或清理閉塞的排水管。然而，如果你發現問題進一步惡化，或者要拆開冷氣機的話，最好是聯繫專業的冷氣工程師來幫助你。聯絡我們。如果你的冷氣機出現滴水問題，或者你有任何其他關於冷氣維修與保養的問題，請隨時聯絡明理電氣工程。我們有一支經驗豐富、專業貼心的服務團隊，隨時為你解答疑難、解決問題。我們的聯繫電話是37428790。